好，小朋友，我们今天要来上阅读列车3。好，请小朋友把课本拿出来，翻开第96页。乐乐怎么还没来？好，老师先放一段动画给你们看哦，要仔细的看哦，哈。乐乐怎么还没来？一大早，安安和小美坐在教室里看书。安安向小美问道：“乐乐怎么还没来？”是啊，他平常都第一个到学校。那上课时，我在举手问老师：“老师，乐乐是不是生病了？”对，乐乐得了肠病毒。怎么会这样？如果能养成勤洗手的习惯，就能预防肠病毒哦。我们一起来学洗手的方法吧。赶走肠病毒就要勤洗手，一起来学洗手5步骤吧。湿搓冲捧擦，跟我一起念：湿，淋湿小手搓肥皂，搓手心和手背，冲，清水哗啦冲一冲，洪水冲洗水龙头，擦干小手好干净。真有趣，我知道洗手的方法了。那等一下吃饭前要记得把手洗干净哦。好，动画的部分我们看过一遍咯。好，那现在呢，请小朋友跟着来把课文也朗读一遍哦。好，老师一段一段放，你慢慢的来念了啊。念的时候要懂得里面在讲什么。等到老师下一节课的时候呢，我要来问问题哦，哈。阅读列车3，乐乐怎么还没来？一大早，安安和小美坐在教室里看书。安安问：“乐乐怎么还没来？”是啊，他平常都第一个到学校。小美说。上课时，安安举手问老师：“老师，乐乐是不是生病了？”老师点点头说：“对，乐乐得了肠病毒。如果能养成勤洗手的习惯，就能预防肠病毒哦。我们一起来学洗手的方法吧。”好，翻过来咯，翻到98页咯。赶走肠病毒，就要常洗手。洗手5步骤： 1. 淋湿小手搓肥皂。 2. 搓搓手心和手背。 3. 清水哗啦冲一冲。 4. 洪水冲洗水龙头。 5. 擦干小手好干净。小美举起手说：“我知道洗手的方法了。那等一下吃饭前要记得把手洗干净哦。”老师笑着说。好，小朋友都已经把这个乐乐怎么还没来的这一课课文念了一遍咯。好，那我们这一课呢，先暂时到这里。小朋友学回去的时候呢，可以针对前面的动动脑，96页的动动脑，还有呢后面的99页的我知道，
这几个问题来想一想答案。哈，老师下一节课要来请问小朋友哦。好，那我们这一节课先到这里咯。好，拜拜。